我叫林桑怀，京城有名的退休御医，临江城的养女。我爹是在我5岁那年，和我娘阮薇一起上山采药时发现我的。据他所述，发现我的时候，我就站在桑陵山最大的桑树前说胡话。不过后来他们就发现，那不是说胡话，那叫聊天。没错，我能听懂一切动植物的语言。那时候我爹还是御医，宫里的勾心斗角和世家大族的狠戾看得多，嘱咐我千万不能说漏了嘴。爹娘也将这个秘密一直守着。本来以为就这样跟着爹娘采药，看看病，做个快活的小神仙，谁想半路杀出个江恒清。清晨我在桑陵山采完药，坐在槐树大哥旁边，给围过来的花花草草讲前天溜进酒楼里听的话本子。说时迟那时快，一群黑衣刺客从后山杀出，突然一声咳嗽声，吓得我一激灵，和槐树大哥面面相觑3秒。你成精了？滚犊子！我也想啊。我小心翼翼循声走近，只见一少年闭着眼，虚弱地躺在草洼里。这脸，这气质，我愿称之为贵公子界天花板。抓起他的手把脉，虚弱得很，毒中的不少。呜呜，好狠心！如此好看的公子也要置他于死地吗？于是我吃力地背起他，好不容易走到家门口，腿一软跪在了石子地上，膝盖上的疼痛一阵阵传来，疼得我仰天长啸。爹娘走了出来，爹娘看见我背着个人跪在地上痛哭，爹娘对视一眼，看着我背上的少年，再看看我，欣慰地笑了。贵公子醒了。我坐在被他霸占的我的床边，一边痛哭流涕，一边还得给他上药。是姑娘救了我。我愣愣地看着他的眼睛，空洞无神，是个看不见的，一下子决定大义凛然地把我的床让给他。不是我，是我爹。贵公子要坐起。我这才发现，原来他睁开眼又是另一种气质，富有攻击性，但又显得克制收敛。谢救命之恩。我扶着他躺下，想到他反正看不见，趁机占个小便宜，在他头上揉了一揉。不谢不谢，行医救人嘛。这手感真不错，比邻居家死骄傲的大黄狗好弱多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江恒清。好家伙，这怎么还和传闻中杀伐果断，当今圣上最忌惮的3皇子撞名呢？我叫林桑怀，我爹是临江城。对方没有说话，准确来说是无论我说什么，他都不再开口了。白日偶尔出来转转，夜里我半夜起来经常不见人，不过第2天还是好好的出现在我面前。我也就不管他了，因为他看不见。晚上在房间里，我就穿着里衣捣药，随性无拘束的生活就是舒坦。为了解他身上的毒，我每日要去桑林山采大量草药，还有最重要的一味知露草，爹也让我采来。知露草是面上都是天价，你当我多了 A 怀呀？要啥采啥。没错，我就是多了 A 怀。江恒清恢复的能走路了，就跟着我上山，大概是想强身健体吧。我已经习惯了他不说话，自顾自地和他单方面聊天，还得时不时回头看看他有没有走丢。看见大槐树，我远远就冲他去，一边跑一边喊大哥。大哥开心地笑了，看见我身后的江恒清忽然严肃起来。林宝，这瓜娃子煞气不小啊，煞不到我们这片就成。我打开早已准备好的收集了好多天的清晨露水的瓶盖，闻了闻，故作夸张地看向大哥。真香呐！大哥红了眼。大哥，你见到知露草了吗？山顶西北角大石头，陡崖上边3、4米。我背医书都不带你这么顺溜的。行，谢谢大哥呀。
我盖上盖子，不顾大哥心痛的哀嚎，拉着江恒清就往山顶走。他似乎有些抗拒和人接触，身体僵了一下，不过没有松开。我比较幼稚，就喜欢和花花草草、猫猫狗狗说话，你别奇怪。又没反应，没意思，还不如邻居家的大黄狗好解闷儿。走着走着，快到山顶，我知道这里向上，地形复杂，险象环生，就拉着江恒清到一个石头上坐下，把我的药篮子放在他身边。你在这里乖乖坐着哦，等我1个时辰，我去采枝露草。他低着头，我不知道他在想什么。2个时辰之后，我为了采药，小腿小胳膊都挂了彩，浑身脏兮兮的，又一次出现在做过标记的大树旁时，我震惊地发现，我他妈迷路了。令人无语的是，我知道这里的花草树木专挑白天睡觉，喊都喊不醒，但是我没有放弃，直到我第6次走到同一个树下。我一向方向感极好，更何况这桑灵山我走了这么多年了，怎么说走不出去就走不出去了？一定是我离上次进山顶的时间太久了。想着想着，忽然觉得背后阴森森的，一转头，妈耶，郎兄，活的，可算能沟通一下了。郎兄，你知道这下山的路怎么走吗？日后必有重谢。郎兄眼睛冒着绿光，我今天下午就把重谢给你带来。郎兄往前走了2步，露出獠牙。完了，这玩意儿不是一般动物，我沟通不了。也就是说，这是个妖。妖？卧槽，话本子里说的是真的。我腿一软，差点没滚下山去。我爹说过，遇到危险，36策走为上策。问题是我刚刚爬那陡崖，差点滑下去，稳住身子就花了不少力气了，哪里还跑得过郎兄？不管了，搏一搏单车变摩托。我猛吸一口气，转身往下跑，忽地撞入一个结实温暖的胸膛，清香缭绕，让人安心的味道弥漫在鼻尖。我一瞬间愣了神，很想抱住他，在他怀里睡上一觉。不过也就是一瞬间的事。江恒清，我们快跑吧。他不说话，只是感觉周遭气压都低了下来。江恒清忽然抱起我，手轻轻地覆上我的眼睛，声音虽冷，但还有温度。乖，我人没了。这是我第152次看向江恒清，怎么想怎么都觉得不对。这家伙是看不见没错，我爹都让我照顾好他，那是怎么从下面爬上来找到我，还能衣裳整洁的？又是怎么做到抱着我，还能完胜郎兄的？于是我再次看向他。江恒清转过头来，你想说什么？他虽然看不见，这感觉还挺灵敏的，大概是看不见的时日久了，别的能力才超出常人吧。我突然非常同情他。我虽说被抛弃过，但直到现在28年岁，都一直很幸福地被爹娘宠着。江恒清看不见，性子冷淡，肯定受了不少苦。你辛苦了。他明显的一正神，眼里清明，但很快恢复麻木。我顿了顿，摸摸鼻子，有些不好意思。江恒清微微偏过头，怎么和大黄狗死傲娇的时候一个样？他该不会就是邻居家的大黄狗吧？我吓得一下子跑出去，看见大黄狗安安分分地趴在邻居家门口晒太阳。不是。江恒清似乎知道我在想什么。我回去的时候，他脸都是黑的，半天都没有再和我说话。晚上，我小腿疼到冒着冷汗从睡梦中醒来。江恒清睡在旁边，我不想打扰他，咬着牙哼哼，不敢出多大声，但还是吵醒了他。怎么了？罕见的有些焦急的语气。也是，谁想自己睡到半夜，跟自己睡一个房间的人
忽然疼死掉了。没事，我就是怕疼，等一会就适应了。如果他不瞎，一定看得见我满头细密的冷汗。我知道这不仅仅是疼，知鹿草旁边很多草药都有毒性，我大概是不小心被划到了，等会儿自己涂点药就行。江恒清面色不太对劲，眼睛都似乎有神了很多，一把撩起我的内衫裙摆，我吓得赶紧坐着往后退了退。你别趁人之危啊！我知道我纯洁善良，美貌如花，他只是轻轻地给我小腿上的伤吹气，凉凉的很舒服。还好是晚上，看不见我羞红的脸。啊，不对，他白天也看不见。你想多了。我偏过头去不看他。想多了就想多了，笑着说是生怕我不够丢脸吗？不过他笑起来很好看。第二天，江恒清喝完最后一方药，休息了几个时辰之后，毒已经解了大半了。余毒对生命无碍，以后慢慢调养就行。与此同时，我发现他现在脾气很大。我和大黄狗说话，他拿着剑淡淡的走来，大黄狗大骂一声靠，就撒脚丫子跑了。我上山去采药，他见着动物就放出杀气，搞得现在和我说话的小动物都没了。我听话本子和酒楼里的小厮聊天，他比我高一个头的身形偏偏就挡在我和那人之间。江恒清，我够他的耳朵有点吃力，索性扯住他的腰带。旁人似乎都没听见，各自饮酒作乐。他微微地笑了，可惜眼睛依旧浑浊，不过一下子还给我整不好意思了。我踮起脚对上江恒清近在咫尺的脸，小声骂道：“你又不和我说话，还不让我和别人说话，哪里来的皇子病？”他不恼，揽过我的肩，轻轻柔柔的气息洒在我的耳朵旁，惹得我一阵腿软站立。话我陪你讲，如何？只闻见他身上好闻的气息，还有声声入耳的诱惑，我一定是魔怔了，愣愣的点点头。忽然，这酒楼里无端出现一帮黑衣暗卫，抱拳齐声道：“拜见殿下！”哈哈哈，不太好吧？人家只是个平平无奇的小女子啦。等等，我回头看江恒清，他已经收起了平常和我一起的样子，神色冷淡，厉色顿显，这明显就是手握大权的模样。他真是三皇子，前些日子给本王下毒的是何人？神色依旧冰冷，杀意却丝毫不敛。回殿下，是五皇子江恒山。咦，那个名声最臭最不得民心的皇子。我害怕地打了个冷噤，江恒清毕竟是皇家人，就不怕我泄露消息什么的？还是说，本在山上我发现他中毒的那刻起，我就活不成了，等到我爹治好了他，这才撕破脸坦白身份要杀我。果然，皇家最是薄情，我好歹也是你救命恩人啊。可我说不清，我总觉得除了救命恩人这一层，我还有一份期待。江恒清蹙眉，半晌挥挥手，暗卫迅速撤下，无半分行踪。然后他转向我，没了刚刚半分素气。我害怕的同时，没由来的一股怒气。原来是皇家的人，怪不得吃我做的饭的时候会微微皱起眉头，怪不得随身带剑耍得那么厉害，让我都不敢摸他头了。林桑怀，干嘛？我憋着一股气，声音像要哭了一样。你哭什么？他轻轻地笑，把我揽在怀里，手柔柔地摸在我的头上。我不争气地软下来。你骗我！江恒清无奈道，我一开始就说了，我叫江恒清。我无语凝噎。那你当着我的面说刚才那些机密事，我不想瞒你。我就在他怀里肆无忌惮地笑着，反正他也看不见。江恒清回皇宫了，他走之前说，
他会推了五皇子，然后来找我。嗨呀，想想都激动，这么快嫁人不太好吧？爹娘也看出我的不对劲。怀儿，你可是看上那三皇子了？我娘凑过来，一脸笑容。宫中密事繁多，怀儿心思纯良，不能去。我爹却是满脸担忧。谁说他要娶我的？万一人家就把我当成妹妹呢？我说着说着却没了底气，毕竟手上还攥着人家的玉佩。在等他的日子里，我日日去找大哥解闷。大哥，我好久没看见他了。林三怀，这是你今天说的第52次。大哥，你说他忙了，什么都看不见，此次兵变会不会有危险？